第2288十三集。最关键的是，这李一川打出的每一道剑芒可都不弱呀，顾寒与张弛对视一眼，都是看到了对方眼中的寒意与忌惮。这李一川好可怕，以剑修而言，其资质堪称逆天。可叶辰面对那上千剑芒，却依然保持着淡然之色，身形一动便朝着袁琼天追击而去， 竟是丝毫都没有顾忌那致命剑光的样子。就在那上千道剑芒即将触及叶辰的瞬间，叶辰手中猛地多出了一柄漆黑长剑，然后动了。叶辰手腕翻转，剑意澎湃，毁灭神道以及神武之意，化作凝练剑芒一剑斩出。这一剑竟然也是极快极快的一剑，李一川的脸色彻底变了。 原本在其眼中只不过有些诡异的剑芒，此刻却仿佛化作了死亡的深渊一般。他的血液一阵冰冷，浑身每一个毛孔都散发着恐惧的味道，心神俱颤。直到现在他才醒悟过来，叶辰的剑芒之中所蕴含着的是毁灭神道的气息。李一川一咬舌尖，猛地吐出一口精血，喷洒在那柄细剑上。 细剑染血之后，一股荡人心魂的锋锐气息骤然爆发而出。他神色无比凝重，低喝道：“逆闪剑，杀自诀！”瞬间，李一川仿佛将全身的灵力、血气、精神，甚至是生命力、寿元等等，都灌注到了手中的细剑之中，而凝聚了李一川全身能量的一剑，瞬息之间狂飙而出。这一剑 仿佛都要超越了光速。周子轩看向李一川，眼神动荡。逆闪剑杀字诀是极剑宗内三大禁忌剑法之一，虽然比之自己的九元归极剑只能算是旁门左道，但既然被称为三大禁忌剑法，自然拥有其恐怖之处。逆闪剑杀字诀是极剑宗内三大禁忌剑法之一， 虽然比之自己的九元归极剑只能算是旁门左道，但既然被称为三大禁忌剑法，自然拥有其恐怖之处。逆闪剑杀字诀能够将剑修近乎全部的能量，包括那些潜在能量，都熔炼在一剑之中，顷刻间就能让剑修的实力提升至少十倍。而若是像李一川这种剑道天才修习此剑法，威力更强， 让其瞬间的爆发力提升数十倍都有可能。可见这一剑有多么强大了。但下一刻，一股极致的毁灭之力爆发，李一川的整个身躯都爆成了血雾，神魂也为之消散了。所有人的脊背之上都涌起了一股寒意，这是人是鬼啊？所有人都是面色古怪，甚至是畏惧地看着叶辰。人类对于未知充满了原始的恐惧， 即便是武者也是如此。而叶辰现在在他们心中就是这个世界上最不可思议、最神秘的怪物。就连一直都还勉强保持着心境平稳的周子勋，这一刻面色也是彻底的变了。原本在他看来，叶辰不过是一个随手可以碾碎的蚂蚁而已，可现在这蚂蚁仿佛变成了食人的巨兽。那种反转冲击 让他的脑子都要裂开了。就在此刻，叶辰身形骤然一个加速，便出现在了袁琼天的面前。他面色冰冷，一股浓烈的杀意骤然笼罩了袁琼天。这一刻，袁琼天仿佛面对的是一个站在由无数尸体堆垒而成的尸山之上的杀神，他的心胆都要寒透冻碎了。噼里啪啦，叶辰体内传出了一阵骨骼爆鸣之声， 浑身肌肉疯狂地耸动着，逆天巨力毫无保留地倾注在双拳之上，对着袁琼天狂风暴雨般轰击而下。那双拳之中裹挟着令整个云轩城都为之颤抖的力量，同时拳头之上竟是弥漫着毁灭神道的气息。数秒之后，让人惊骇的是，袁琼天和李一川都死了。下一刻， 叶辰转过头，朝着周子勋投去了目光。刚才还愤怒无比，恨不得立刻将叶辰撕成碎片的周子勋，此刻面对叶辰那双冰冷的眼眸，竟是下意识地退后了半步。震慑，
这极剑宗的绝世天才已经彻底的被叶辰所震撼了。从袁琼天出手到叶辰秒杀二人，看起来发生了很多事，实际上也不过是数个呼吸的功夫罢了。数个呼吸灭杀两名各有所长的武道天才，即便是他周子勋都不一定能做到吧。这小子太诡异，周子勋再狂再霸道也不是不知恐惧为何物的疯子。他被叶辰的表现吓到了，叶辰冰冷冷地说道，周公子，你不是要杀我吗？怎么不动手了？快点动手啊，周公子，你不是还要去这宝祥阁吃饭吗？再不快些，这最后一张桌子可都要被人抢走了。挑衅，叶辰太猖狂。面对叶辰这样的挑衅，周子勋杀意爆发，狂暴的力量汇聚。叶辰眸子一凝，来了，他现在需要提升武道实力。战斗是最佳选择，他一直在等待着这一刻。而周子勋绝对是更好的陪练。这一次他手中出现了一柄剑，任非凡的洛尘降龙剑。他要尝试能不能稳定一重血月，甚至触碰第二重血月的一丝门槛。若是真在战斗中实现，面对轩辕莫邪，他绝对有资格撼动。就在剑拔弩张之际，周子勋面色难看无比，但却是一言不发。沉默了，周子勋的杀意竟然突然消失，所有人都是不敢相信地看着周子勋。这以霸道强势而闻名的极剑宗天才，竟然在叶辰面前认怂了。原本即便叶辰的实力逆天到了如此程度，周子勋也不会真的就这么认怂。为什么？因为周子勋的身后有人。不是说他的背景，而是就在他身后看似空无一物之处，实际上隐藏着一名须发灰白、双目低垂的老者。这是极剑宗的护道者，名为剑老。就在刚才，剑老突然传音告诉自己，让他面对叶辰的挑衅不要有任何顶撞。这说明了什么？说明面对叶辰，或者说叶辰身后可能存在的势力，连剑老都没有自信能够保住自己。此刻隐藏在周子勋身后空气中的灰发老者有些浑浊的眼眸一瞬不瞬地盯着叶辰。剑老气息极其恐怖，不知深浅，至少圣祖巅峰，甚至可能是补天境。何为补天境？动天地之时，补天地之缺。叶辰现在的实力虽强，但与剑老还有极大差距。可为什么剑老还要周子勋忍呢？准确的是说，是剑老发现了叶辰手中的洛尘降龙剑。这剑他似乎在古籍中看见过，那古籍记载的都是整个域外和上界不可触碰的禁忌神话。他无法确定叶辰手中的剑是不是那个人的曾经的佩剑。如果是那个人，那叶辰背后蕴含的东西太大了。那人一怒，别说极剑宗了，整个域外都可能沦为一片血海。还有极剑宗为什么存在？就是因为极剑宗的开宗祖师曾观摩那人域外施展的一剑，感悟一丝剑道真谛，闭关千年，突破智库，建立极剑宗。叶辰的目光自然注意到那个老者盯着洛尘降龙剑。对于洛尘降龙剑，叶辰只不过听人前辈说过，里面封印着血月之力，并且曾经遗落在万神山。现在看来，这洛尘降龙剑虽在神国被自己得到，但肯定在域外出现过。而那老者很有可能通过洛尘降龙剑猜到自己背后的任非凡，这绝不是好事。叶辰不再多想，将洛尘降龙剑收回。剑老注意到了什么，不再犹豫，上前一步试探道，这位小兄弟，你刚才那柄剑气势倒是惊人，可否让老夫长长眼？叶辰摇摇头，直接拒绝。剑老没有任何不悦，哪怕是自己看错了，此子和那位没有任何关系，此子也绝不能轻视。原因很简单，一名二十多岁便将毁灭神道修炼到如此层次，又拥有越级对抗圣祖境中期的实力，无比惊悚的力量以及逆天生命力的存在，岂会是那么随便就能培养出来的？
剑老作为宗门的老怪物之一，他的剑识远非普通武者可比。对于那些域外其他地方中的妖孽，他有所了解。他知道一个大家族为了培养一名天才弟子会做到何等疯狂的地步。如果不是如此，那些至极妖孽又是如何造就的？可即使是他所知道的那些家族，都几乎找不到能够比肩叶辰的存在，剑老怎能不惊悚？本来他虽然是周子勋的护道者，可袁琼天和李一川也是极剑宗的天才，就这么死了，他也是极为心痛的，但却还是生生忍住了没有出手，就是害怕得罪了叶辰背后的存在以及那传说中的男人。在叶辰与周子勋对上的时候，他就隐隐觉得这年轻人有几分诡异，所以便暗中吩咐极剑宗之人调查了一下叶辰的背景。而现在消息已经传回来了，以极剑宗的情报网络，竟是除了叶辰来自玄金城外，什么都查不出来。凭借剑老的阅历，自然看得出来这身份是假的，可叶辰为什么要隐藏身份？为什么极剑宗什么都查不到？叶辰仿佛是这样惊悚的妖孽之前根本不存在于域外一般。在他看来，最合理的解释就是叶辰是某个大家族出来历练的弟子，而能够培养出叶辰的势力绝对是极剑宗，甚至整个星玄域都惹不起的存在。当然这些倒是他误会了。叶辰自修武开始一路走来，靠的从来不是什么家族什么背景，而是他自己。如果让剑老知道的话，估计会惊得下巴都掉到地上吧。即使有极为强大的家族支撑，叶辰都可以说是惊艳万古的妖孽了，而若是只靠自己，他便走到了今天这一步，那根本不是凡人可能做到的。